经过一晚的休息，隔天起床后，我们到附近的塔克星广场去吃早餐。早餐呢，我们不知道吃什么，但是呢，看到一个不错的路面电车。这个路面电车呢，会从塔克星广场一路开向独立大街。那上面呢，我觉得应该是观光的人比较多吧，毕竟它看起来载誉量不是非常的大。那我们呢，走在附近看了一下有什么呢？我们看到有很多的沙威玛哦。那大家呢正在开启沙威玛。我们把沙威玛点了2个，一个是鸡肉，一个是牛肉的哦。不过这边呢，因为偏向观光客，价格蛮贵的。接着呢，我们今天就不搭地下缆车，我们用走下山到博斯普鲁斯海峡的周边，然后呢，准备去换地铁应该也不算地铁，它是在地面上跑的电车哦。那我们打算呢去今天的第一个目的地就是蓝色清真寺。那这个街景呢，昨天已经看过一遍了哦。不过呢，我觉得土耳其的街景让我有点意外。在这个伊斯坦堡的话呢，我觉得算是蛮干净，然后人这样当然啦，因为它是第一大城市，所以人真的蛮多的。那因为在伊斯坦堡的景点呢，都是由我老婆安排，所以呢，我其实基本上就是跟着老婆走。那第一个景点到了蓝色清真寺，意外的发现，它原来是免费的景点，难怪有很多观光团啊都会带来这个地方哦。比起隔壁的圣索菲亚大教堂，它相对来讲真的是成本很低，蛮便宜的。蓝色清真寺境内呢，以这个蓝色的玻璃为名哦。那大家可以看到比较低层的部分，这个玻璃彩绘做得蛮好看的。那因为这是我们第2间还是第3间参观清真寺，所以我已经有一点点，好像有一点大家都大同小异啊，我感觉不到它的特别哦，顶多就是在这种细节上出现一些特色。好，那我们在蓝色清真寺拍完照之后呢，我们就决定要往其他的地方过去哦。那今天呢，因为有一点累的关系，所以我们想说圣索菲亚就等到明天再去吧。所以呢，就先在附近呢找一下有没有好吃的午餐。那住在土耳其的台湾朋友呢，他推荐我们到这附近有一间肉的料理哦。那它不是烤肉串，它比较像是把它做成肉球或是肉条，然后拿去烤哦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呢，就选择这间料理店，但是我们并没有拍摄任何的影片，有点可惜。我们拍了一些照片而已哦，请大家看看这个照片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刚刚讲这个肉的料理，还有旁边的泡椒，蛮香蛮好吃的。另外呢，我们也点了米布丁哦，这个是我们第1次在土耳其里面点的米布丁，吃了觉得还不错，蛮好吃的。所以呢，后续我们就点了很多次的米布丁，在不同的店哦。结束了午餐之后，我们2个真的都有一点累，毕竟昨天从伊兹密尔坐飞机到伊斯坦堡，然后呢，我们又直接跑去玩了哦，所以我们决定下午哦，刚好又有点炎热，我们就决定回到旅馆去休息一下。这个时节呢，土耳其伊斯坦堡的中午气温大概位在33到34度之间，其实真的蛮热的。那我们打算呢，到下午的时候呢，大概可以降到28、27度的时候，我们再出来外面晃晃哦。所以我们决定先回旅馆休息一下。或许自由行的好处就在这边吧，可以想要玩的时候就玩，想要休息的时候就休息，想要去其他地方就去其他地方哦。不知道大家去海外旅行的时候呢，喜欢跟团还是喜欢自由行呢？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你们的经验。睡完午觉之后呢，我们打算到附近去吃点东西。神奇的汤品，羊胃带汤、羊脑汤，然后还有各种汤品，还有豆类，然后还有肉、烤肉、肉类料理，非常的多。但有时候也是看图点。我猜大家应该有发现，这个呢其实跟昨天是同一间餐厅，没错，这间餐厅很好吃，我们总共吃了3次。台北还猛欸，感觉有点。等一下，好吗？这里是博斯普鲁斯海峡，是我们一直介绍欧亚分界的海峡。然后呢，这边有一座奥塔克伊清真寺，很漂亮，但是后面的商业区越看越像淡水河口。时间
间来到晚上，大约晚上9点左右。那因为我们吃过下午茶的关系呢，所以就没有直接吃晚餐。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料理叫做昆皮尔哦，那大概呢就是有一整颗超级大的马铃薯，把它蒸熟之后切开，然后里面和了起司，然后还有各种的料理哦，还有一些香肠等等哦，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料理，很像那个美式的 Subway 的感觉哦。那我们最后也吃了一个，不过因为真的太大哦，我们没有吃完，一个大约300台币左右。后来呢，我们就搭上回程的公车，可惜呢，我们不小心下错车哈。那在这一站下车之后呢，我们只好往前走，继续往前，因为下一班车又要很久，所以我们就在这边有一种迷路的浪漫的感觉哦。然后呢，接着我们就走到这个地下缆车站附近，然后又看到一个很不错的清真寺。感觉伊斯坦堡人都不用睡觉现在晚上11点，快要11点半了，塔克辛广场还这么多人。都没困呢，都没困。虽然已经11点半，但因为塔克辛广场跟独立大街都还有很多人在逛街，所以我们索性呢就跟着逛了一下。最后我们真的累了，还是回到旅馆去休息吧。